你知道住哪儿吧？不是，哎，干嘛呀你？你又不知道他住哪儿，你瞎撞什么呀？就是啊，这个不错。这事儿，玩了一辈子阴阳老家桥给啄了眼，我还就不信了我。你找到他又能怎样？我先找到他再说。我下半辈子跟这事耗上，你信不信？哎，有一个地方也许能找到他。哎，关爷，帮忙，我给老李送点东西。几号间呢T间13号，姓柳。你来晚了。怎么了？大喜，出狱了。放了？怎么会？放他的，来头可大了。啊？什么？出狱了？嗯，是和珅的手谕。那王八蛋叫什么呀？刘醒申。鸡巴乌龟王八蛋！姓柳的我也不认识，这哪个是他呀？哎，我说，咱们进去挨个叫，叫了哪个回头哪个就是。你不觉得这办法笨点吗？那要不就算了，反正君子报仇10年不晚。算了啊，照老子心窝子最软地方捅一刀，还想舒舒服服活上10年，老了。那怎么办呀？你也不认识啊。我没想好呢。我看见他们了。在哪儿呢？已经上了轿子了。哎，快去！那边有人认识你。啊，谁啊？快点，快！又这鸡脖子！快点！哎呦，王八蛋给我气上了！我得想一毒招对付他。跟我来。怎么样？啊，这个病啊是外伤所致，神志受阻，气逆不归，也就是人们常说的失忆症。失忆症，也就是说，以前的事情都记不起来了吗？看样子是。他要怎么医治？需用猛药攻治。好，你去用药吧。好，臣去开方子。怎么样？他得的是失忆症。只要武功还在就行，失不失忆的也没什么要紧的。我想帮他医治。天下苦命的人那么多，你就那么上心？我总觉得我们能够见面就是有缘之人。能蒙得公主的垂青，这个人好福分呐。女施主积善成德，日后必有好因果。我也不求什么福报，就是觉得这个人我们应该医治他。公明主公进京。很好，你做得很好，比我想象的还好。来，坐吧。这位石哥哥是乾隆最疼爱的一个女儿。啊，我知道。有了这个人，不管是老皇帝还是新皇帝，我们就都有机会接触上。教主这步棋真是神来之笔呀！我们什么时候动手？
这里很热闹啊。京城嘛，总归是要繁华些的。我是说现在的朝局很热闹。这些天呢，我陪主公四处走了走，听了听，乾隆禅位，听起来是盛世之举，实际上很不太平。一个新皇帝，一个老皇上，再加上一个权臣和珅，一盘乱棋。那我们正好趁乱下手。不行，内讧固然是个机会，可这个时候我们起事，我们反倒帮他们拧成一股绳，齐心对外。像现在让他们这样内讧下去，内部迟早会有破绽。还要等多久？不会很久了。你现在要做的就是哄好这位石哥哥，他不是对你另眼看待了吗？那就尽其所能，投其所好，要死死地抓住他。这可是一个千金难买的大卧底。是。和珅最近动作频繁，吏部尚书刘墉已经被他撤换了。看来啊，他是要大量的安排自己的亲信。大将军福康安病逝以后，和林实际掌握了7省的绿营，一手抓军权，一手抓官吏，这架势很厉害。难道我们真的坐视无睹吗？皇上君临天下已是万乘之尊，难道真的要蜗居一隅，在人家送来的折子上写个知道了？哎，要我说，该摊牌就摊牌，该杀头啊就杀头。太上皇健在，现在摊牌也还有点投鼠忌器。空谈无益，做点我们能做的吧。手里有人才最重要，总不能凡事都自己披挂上阵吧？啊，这些人都是我们左右权衡、反复筛选的一些人，都是微官清廉、为人正直的耿介之臣，而且一直受到和珅的排挤。这些人宝贵异常啊，都接触过了吗？哦，私下里谈了谈。此事绝密，要慎之又慎。一旦被和珅有所察知，很难说会怎么样。这个名单只此一份，没有别人知道。收好。这里应该没有人进得来。回主子，内务府配齐了7司执事来御前供奉，已经到了。善宝，你去安排一下吧。是。内务府的。给单大人请安。你是7司总库刘省身。老爷，这是您家老太太托人给您送来的。你说什么？让您把它打开。谁送来的？说是您家老太太。我们家？什么老太太？就是您妈。我妈早死了。那就是您奶奶。是你奶奶！快滚！送你去了。你怎么跟他们说的？我就跟他们说是他们家老太太给他的。够流氓！你才流氓呢！老太太，这亏你想得出来啊！行，你这徒弟我收了，将来肯定比师傅强。跟你们在一块儿学不出好来。怎么样？咱们按照第2步策划行事啊！好，走吧，各位流氓，走吧，流氓。
这儿有封信。信说什么？我活得很好，没伤到一根毫毛。不过你们的麻烦可是很大很大。这什么意思？我可以把这些东西交给和珅，说你们不仅冒功领赏、欺骗中堂，而且私通人犯、放虎归山，估计你们的死期就到了。他要干什么？出来谈谈，做笔交易。谈谈？在哪儿？老地方。老地方。按爷的吩咐，一点也不差。你看行不行？整的一模一样的啊，不赖。行。哎，里边的东西都弄好了。弄好了，这可都是能工巧匠祖传的手艺啊。好，外加马不停蹄，1天半的功夫。行了，说吧，要多少？50两，不多。哎，那就48两。给你58两，算赏你的。您老人家长命百岁。哎呀，早知道要60两。哎，小心！往内屋，啊，放在内屋，快点！哎，快点，小心点啊！快，别内屋放啊！你们那个别往内屋去啊！哎，小心点，快点！哎，内屋啊！都听好了啊！前后摆放各处的供奉，按大内规制，绝不能有任何差池。听好了。慢着，这是什么？哦，这是供上书房用的明黄笺。上书房？我看看。好了，交给我吧，你去吧。这。哟，刘总库又带什么好东西了？哦，这可是好东西啊！哎，这是湖州特供的明黄蜡笺，你猜怎么着？这1张纸就值1两银子，你说这放在咱们这儿有什么用啊？哎呀，以后有什么好玩意儿，可得想着我们兄弟，不能自己都黑了。哎呀，哪儿的话呀！哎，二位，今后缺什么，直说。不瞒二位说呀，就咱们内务府那几个大库，那每年叫耗子招进的东西，那数不清的账啊！这难怪你们发财啊！哎，这是皇上用的东西，我给屋里放好。好，行。好。够白瞎的。您说他要谈什么交易啊？呀，你还真以为我是破鼓万人锤啊？好歹我是一方神圣，太上皇我惹不起，皇上惹不起，何中堂惹不起，一个狗屁丫头片子我也惹不起啊！嘿，
敢跟我谈交易，谈定了点儿，就怕他挺着走钱呢。哼，除非他有千军万马。来，你们可听好了，这回我只要死的，不要活口。你们给我往死里剁，剁烂了，剁碎了，剁成肉酱为止。听见没有？听好了。怎么了你？怎么回事？不是已经烧了吗？见鬼了！见鬼了！见鬼我也不怕。今天我们就来个神鬼怕恶人了。你们给我围过去！哎，等会儿，先看看人在不在呀？有记好，看我手势。屋里的人听着，你不是要谈交易吗？我来了，人在不在？人在呢，人在呢。在就好，万事大吉。听着，大家都是出来混的，你不砸我饭碗，我也不抢你吃饭的家伙。至于条件嘛，大家都好说。俗话说，千里当官只为财。我为了朝廷的俸禄，你大概也就想要些银子。我一介内务府堂官，随便划拉划拉，就够你下半辈子吃喝不愁了。你听见了吗？我就一个人来的，我没带什么人。你要是放心的话，你就再晃晃你那竹竿。行了行了，我来了！哎，那有银子，你看那块，我的，怎么没动静啊？杀一个人能有多大动静？杀2个人动静也不会太大。好一个诚心实意！快来人了，快来人！别叫了，他们是出不来了。你们回头看看，这点小伎俩也敢拿出来耍，也不问问我师傅是谁？说吧，你们谁先死？要不要先抽个签？辛苦饶命啊！咱们前世无冤，近世无仇。说，你们为什么一而再、再而三的跟本姑奶奶过不去？为什么？回姑奶奶，我们也是奉命行事，是何仲堂让我们干的。何仲堂，他怎么知道我在这儿？对啊，何仲堂怎么知道的？还有人告密。对，告密，你身边有卧底。是谁告的密？这个，再敢不说，下一件分开的就是你的脑袋。我说，再敢说错一个字，不敢。那是父女俩，父亲叫刘庆生，是刚从牢里放出来的，是我去接的。女的叫什么？女的叫柳香泽，带我们来杀你的就是她。柳香泽。我本来可以杀了你们的，既然现在你们已经是家奴叛主了，想要你们的命根本就不用弄脏我的剑。我要把你们交给和珅，你们知道会怎么样？你可千万不能！让我们干什么干什么？说，他们人去哪儿了？他们在内务府。不在内务府。到底在哪？在内务府过了一下，然后就离开了。去了什么地方？派到皇上身边去了。派到皇上身边？谁派的？是何仲堂让我们派的。去干什么？
我们哪敢问呢？他有什么事都直接向何中堂汇报，我们一点都不知道。顶婆家的机密谁敢问呢？这么说，他们已经到了皇上身边了。总管大人，这是一份名单呢。您看，每个的名字的后面，都好像是准备安排的职务的官衔啊。这是一份升官图啊，在哪儿发现的？上书房，藏的实在是隐秘呀。中堂在吗？啊。和相进宫见太上皇去了。哦，先放我这儿吧，回来我就呈送。刘大人，您千万收好，万一漏了底，放心吧，这事儿办得不错，记你一功啊！谢刘总管。早晚间呀，甭管有多少事儿啊，您该走动就得走动走动，是吧？走动走动。歇会儿。你有什么事要回吗？这是军机处根据吏部近年的考绩，会同6部你的一个任免名单。老主子效法圣祖，仁慈待下。可是日子久了呀，就难免有些官员不知自律，因为有机可乘，渎职贪墨之事也就难免了。今年的吏部考绩下来了，不称职的、拉亏空的，该动的就得动一下；政绩显著的呢，该提拔的就得提拔。皇上那边送了吗？这得先给老主子看呐。老主子不是有话吗？一是兵马调动，一是官吏任免，即便禅位之后，也要太上皇钦差。皇上也得听太上皇的，不是？既然军机处都议过了，又有吏部的考绩，大体不差，按规矩办就是了。这，那老主子你歇着。叫整个处图灵来见。这，传图灵。我说几个名字，你记下来，交给整个处。这。他说有重要的事情一定要见皇上。哼，还真把自己当个人物。
哟，李老板，不好在那儿收拾新赏给你那个园子，跑来跑去的，干嘛呀？皇上呢？在里面。带我去见他。哎，等等，你知道咱大清治下有多少人口吗？是个人敲门就见皇上，那这事儿可就乱了。我这可是大事儿。是吗？黄河发大水了，还是匈奴犯边了？严肃点好吗？你这人怎么那么不正经啊？放肆！我跟你说，你别冲着我瞪眼睛。我可以不说，你们也可以不回，只怕出了事儿，到时候你们爬着来找我。哎，等等，李老板，这样吧，你先说给我听听。这样吧，我跟你说一个人的名字，你呢先在你们这儿找找，回头再到大牢里面去查一查，等对上号，顺便问问是谁给放出来的，到时候我看你眼珠子瞪多大。哎，你说那人是谁啊？朱师傅，有些事儿，您最好一块儿听听。你是说那个刘醒身是和珅派？没错，他根本就不是内务府的人，他直接从大牢里提出来的。他还有个女儿叫柳香泽，那娘们更坏。我告诉你，这么秘密的事儿，你是怎么知道的？我在内务府认识人多啊，无意中打听到的。不瞒你们说，我可是提着脑袋追查这件事情的，一旦被他们识破了，那肯定是要杀人灭口的。那家伙刀光剑影啊！你们见过那个人吗？见过倒是见过，但是印象不太深。都到过什么地方？内务府来了一堆人，里里外外的一通忙活，具体到过什么地方？等一下，我想起来了，他去过上书房。什么？上书房？他一个人？一个人。去送上用的什么明黄剑？当时皇上在吗？不在。那是机要之所。我去看一下。王八蛋！哎呦，你也回来了。哎，今儿啊是宫里听戏的日子，咱们宫里请了一个外家班子，听说出手打得不错。回头你过去瞧瞧去啊！供奉完了，请咱府里来，咱也点两出，也好兴致啊！良辰美景奈何天呐，不可辜负。得，我这就去打招呼。家里没什么事吧？下去。爷，派到皇上身边那个刘醒身啊，今天送来一份东西，我看了，没什么大不了的，就是好像。从哪儿弄着的？说是在皇上书房的抽屉里头。和林给我叫来。是。爷，那戏班是不是就甭叫了？为什么不叫？叫。这。跟你打听一下，那个总库账房在哪间屋子？这里就是。好，多谢。哎，那个刘醒身柳大人是在这儿吗？哦，里边的大人就是。啊。大人，您看，如果这份名单真的到了和珅手里，臣可以肯定，他马上就会下手。那干脆就摊牌。现在远不是摊牌的时候。当务之急是要保护这些人。
马上派人把他们接出来，连家眷都不要带。可接出来送哪儿去啊？和珅要是真动起来，恐怕出了城连10里都走不了。出不了城，隐于市井也未尝不可呀。这都是些正人君子，非礼勿闻，既不善赌也不善嫖，平常连戏园子都不带进的，隐于市井，隐到哪儿去啊？皇上，有办法了。你想到了什么地方？您刚刚才赏了人家一个戏园子，记得吗？广乐园。对，哎，好地方。办向怀章的时候我去过，里面很大，吃喝嫖赌一条龙。进去几个人啊，就像地上撒了把沙子，踪影全无。可是，那个地方离和珅的府邸只有2街之隔，那就更好了。对，灯下黑，和珅再也想不到会安在他的身边。皇上刚把那个园子赐给了李传位，他正想报恩呢。这次的消息就是他送来的。派他办这个差事最合适。他在哪儿？你要干嘛呀？你说我干嘛？这个人现在不能动，吃里扒外，动他我打草惊蛇的。那干嘛？留着他接着偷东西啊？来，皇上有事要交代你。什么事啊？对于你来说是件美差。我现在最大的美差就捏死个老王八蛋了。这件事办好了，你想干嘛都行。来。看出什么名堂没有啊？这名单上的人跟我们素不往来呀。再仔细看看。不只是素不往来，这上面有几个人曾经参过中堂。我呀，最近最认真做的一件事，就是重整6部和各省的大员。太上皇已经这把岁数了，恐怕撑不了多久了。我们要想做3朝元老托孤重臣，一是要有兵权，这个和林已经有了。第二呢，要握有百官，能够做到一呼百应，我们就有了最大的筹码。看来您关心的事情，别人也在关心呐。说对了。就凭藏进抽屉里那份名单，皇上想招兵买马，怕没那么容易。如今朝中这套班底，中堂经营了20年，不是说动就能动的。您之前做过的那些调动和安排，太上皇他都是一一照准，没改过一个字。这说明什么？说明太上皇对您还是特别信任的。这就是我的天时地利。现在是未雨绸缪，即便乾隆爷100年之后，我也要立于不败之地。所以那些招兵买马的事儿，我绝不能让他们动起来。这份名单来得好啊，枪打出头鸟，我们应该给他来个动手在先。这些个人平时官真不错，要想动他们，总得有个由头吧？由头嘛，我这儿就有。什么？之前在剿灭明教的一股残匪时，缴获了一本花名册，上面记录了明教收买的一帮地方官吏，到时候再把这帮人给加进去，以通匪论处。哼，到时候连圣旨都不用去请，那是我的行营事务。
你们俩给我听好了啊，这可是圣旨啊！从现在开始，广乐园即刻开张，戏园子里要请最好的戏班，赌场里面要三教九流、达官显贵、各色人等，一应俱全，要比原先热闹100倍。这是圣旨？你以为我跟你开玩笑呢？这是皇上的原话。哎，这皇上干什么呀？这是？皇上要干什么能跟你商量吗？啊？你上哪儿找这种天上掉馅饼的事情啊？哎，咱们这回让他们看看，像怀章他们家那几个土包子懂个屁呀！真正的行家里手在这儿呢。行了，哎，这么大的园子开业，这不得要本钱呀？哪来本钱啊？你还瞅本钱啊？里里外外所有的开销都是皇上的。我就这么跟你说吧，台上台下赌桌赌具，就连酒缸大茶壶子都由皇上给你预备好了。而且皇上跟我说了，挣了钱归我，亏了钱全归他。我这事儿听起来怎么这么新鲜啊？你别新鲜不新鲜了，赶紧张罗着吧。从现在开始，我就是大老板，你是前台大掌柜，里外应酬；你是账房大总管，专门负责帮我点银子。去哪儿？明儿就开张了，你说呢？明天。这也是圣旨。哎，这么着急干什么呀？这说太着急了。挣钱怕早啊！你跟银子有仇啊？人手都备齐了，咱得连夜干活啊！哎呦，吓死我了！哎，老这么玩有劲吗？走吧，左领传唤。我这真有大事，我有私事儿。皇上的差事面前没有私事，对不住了。哎，他怎么老这样？哎，你们先去，千万别耽搁了啊！哎，走。什么事儿知道吗？我们是真的有事儿啊。这上面有一些老主子交代的人名，你们2人一组，分头保护。大家看清楚，记仔细了以后，销毁名单。这些受保护的人，既不能失踪，也不能意外死亡。保护的方法，你们可以变异行事，和以前一样，除非发生重大危机，包括他们本人，都不必知道有你们的存在。明白了吗？明白。什么乱？李侍卫。哦，你的病好些了吗？没事了。我这个病，现在就是有的时候容易经常晕倒，而且起来以后，有的时候连刚发生的事情也会忘。你身体要是不行，就不要勉强。不，别！只要我还有一口气，也要尽心为主子效力，这是咱们张干处的规矩。精神可嘉。怎么样？没事，我就算晕倒了，我也还是会爬起来的。这次差事，你就免了吧。养好了再说。哦，那还真是挺遗憾的。那么多正经事儿没办，保护个人开半天会，瞎耽误功夫。